北极熊这辈子没想到还能吃上口热乎的。北极熊贝贝，一只人里人气的北极熊，不知道它是和饲养员待久了学到了，还是它本身就这么通人性，简直就是一只披着熊皮的人呐！平时可精可精啊，它最爱吃西瓜，只要是有了西瓜，爱吃的鱼都不要了。贝贝，鱼每天都有，西瓜可不常有啊，甚至为了得到口西瓜，不惜向饲养员撒娇，得到了之后连汤也没剩下。而且贝贝作为在东北的熊，8+1是1样，一口气就能造一瓶啊！贝贝真得劲儿，过年过节还会饺子配北冰洋，这可真会吃。但是贝贝终究是熊啊，哪儿玩得过人呢？饲养员每天换着不同的美食馋他，就这么在他面前烤上肉了。贝贝能闻着味儿，但是吃不着啊，每次都被馋得直拍玻璃。贝贝，我们打开玻璃聊聊呗。虽然有时会施舍他一口，但是熊的哪能喝人的病啊？还没尝着味儿呢就没了。还好贝贝作为一只合格的大公熊，工作时从不带入个人情绪，老认真呢。都说拒绝动物表演，但拒绝不了动物非要表演了。贝贝每次看到有游客时，就会拿出他的看家本领，玩球、轮胎、滚跑都不在话下，让游客们都不白来。贝贝认真干活，才能多吃几口啊。